如何判定咳嗽、流鼻水是感冒症状还是奥密克戎？如何做好防护？奥密克戎变异株具有潜伏期更短、传染性更强、传播速度更快的特点。感染新冠病毒的人也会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水等症状。新冠病毒变异毒株奥密克戎感染症状如果轻微，与普通感冒很相似，那么如何判断自己究竟是感染了新冠还是普通感冒？根据已知情形来看，虽然奥密克戎极易感染，但感染后病情并不像之前其他的新冠变异病毒那么严重，出现的症状也比较轻微。奥密克戎有哪些症状？如何判断是否感染？奥密克戎对有些人似乎就比较像是感冒，常见的症状包括喉咙痛、流鼻水和头痛。之前其他的新冠变异毒株更可能会引发味觉或嗅觉丧失或改变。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，还有发烧等症状，这些仍然被列为新冠疾病的3种典型症状。哪些症状需特别留意？全民医疗系统专家表示，不论是不是新变异毒株奥密克戎，人们还是要注意新冠疾病的几个典型症状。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、发烧、嗅觉或味觉丧失或改变。但也有研究人员表示，一些新冠病毒感染者只感觉到像重感冒一样，就是头痛、喉咙痛和流鼻水这些症状。目前已知最常见的5个共同症状是流鼻水、头痛、疲倦、打喷嚏、喉咙痛。如果怀疑自己感染了新冠病毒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去做检测。即使没有出现严重症状的人，也可能会有传染他人的风险。流鼻水、鼻塞、头痛是新冠吗？英国 NHS 目前的说法是，流鼻水、鼻塞或头痛等症状不需要去做新冠病毒检测。但是研究显示，有些确诊的人也出现这些症状，所以最好还是做检测。要想和奥密克戎打赢持久战，我们需要做到以下几点来增强自身的防范：控制传染源，隔离患者，消毒环境，切断传播途径，维持社交距离，少聚集，戴口罩，勤洗手，注意通风，保护易感人群，适时接种疫苗，普及加强针。美国的医疗建议表示，有下列症状的人可能感染新冠病毒：发烧或发冷、咳嗽、呼吸短促或呼吸困难、疲倦、肌肉或身体疼痛、头痛、新出现的味觉或嗅觉丧失、喉咙痛、鼻塞或流鼻水、头晕或呕吐、腹泻。发烧是否代表感染新冠病毒？体温超过摄氏 37.8 度未发烧。发烧意味着身体正在抵抗外来的感染，有可能是任何感染，而不只是新冠病毒。最好要用体温计测量体温，但如果没有体温计，可以触摸胸口或背部是否感觉发热。如果只是得了普通感冒，不太可能会发烧。虽然发烧并不一定是感染新冠病毒，但有发烧症状就必须进行新冠病毒检测。咳嗽是新冠吗？普通感冒或流行性感冒都有可能会咳嗽，以及其他症状。和普通感冒相比，流感通常发作的更突然，症状更明显也更严重。除了喉咙痛和流鼻水或鼻塞等症状之外，流感患者经常出现肌肉酸痛、发冷、头痛、疲倦，全身性症状较明显。打喷嚏时喷出的飞沫也会传染疾病，所以打喷嚏时还是要用纸巾遮盖口鼻。普通感冒发作情况比较缓慢，程度也比较轻微，但会让你感觉不舒服。除了咳嗽之外，可能还有打喷嚏、喉咙痛、流鼻水等症状。流感那种全身发冷、发烧、肌肉酸痛和头痛等症状比较少见。新冠疾病出现的咳嗽症状是在超过1个小时的时间里咳嗽剧烈不停，或者是在24小时之内出现3次以上的咳嗽剧烈不停的现象。如果本身因为有其他慢性病或健康问题而经常咳嗽，那么新冠病毒会让咳嗽更加剧烈严重。如果有新出现的持续性的咳嗽，就必须去做新冠病毒检测。
奥密克戎多久能测出来？4. 最快2到3天就能测出来。奥密克戎病毒具有传播性强、传染性高、潜伏期短的特点。根据相关研究的数据表明，奥密克戎的潜伏期可能只有72小时左右，也就是说，一旦患者感染上了奥密克戎病毒，那么最快2到3天就会出现症状，具有传染性，并且获得阳性检测结果。以核酸检测作为排除新冠肺炎的依据，尤其是有明显的接触史人群，最好是做核酸检测。嗅觉或味觉丧失或改变呢？失去嗅觉或味觉，或嗅觉或味觉改变是感染新冠病毒的重要症状，也是有可能受感染的重要指标。出现嗅觉或味觉丧失或改变的症状，就必须去做检测。检测结果有可能只是普通感冒，但不做检测，你不能确定是什么。就算你没有感觉不舒服或生病，也要去做检测，以免在无意之中散播病毒。奥密克戎咳嗽时有痰吗？可能会有。奥密克戎其隐匿性、传播力比较强，人体一旦感染上奥密克戎病毒后，相对症状比较轻。患上了奥密克戎毒株之后，少数病人会有轻微咳嗽，有时喉咙里有痰，但就是不能咳出来，因此很多会误以为是普通感冒或者咽喉炎。面对新出现的新冠病毒奥密克戎变异株，公众在日常生活工作中需要注意哪些？1. 戴口罩仍然是阻断病毒传播的有效方式，对于奥密克戎变异株同样适用。2. 做好个人健康监测，在有疑似新冠肺炎症状，例如发热、咳嗽、呼吸短促等症状出现时，及时监测体温，主动就诊。3. 减少非必要出入境，应尽量减少前往高风险地区，并加强旅行途中的个人防护，降低感染奥密克戎变异株的机会。WHO 应对奥密克戎变异株的建议。WHO 建议各国加强新冠病毒的监测、报告与研究工作，采取有效的公共卫生措施，阻断病毒传播。建议个人采取的有效预防感染措施包括：公共场所至少保持1米距离，佩戴口罩，开窗通风，保持手清洁，对着肘部或纸巾咳嗽或打喷嚏，接种疫苗等，同时避免去通风不良或拥挤的地方。因此，预防病毒传播始终是关键。新冠疫苗对减少重症和死亡仍然有效，人们日常佩戴可根据需要选择医用防护口罩、医用外科口罩或一次性使用医用口罩。相较于一次性使用医用口罩，医用外科口罩有一个明显作用的防飞溅，